看到这个地方，观众朋友，美国媒体直接不客气地说，中国勉为其难去接待布林肯，说穿了就是为了抢救中国的经济。经济多惨啊！毕业的季节，中国青年五月份失业率刚刚开出来，更难看，直逼21%，再创历史新高，是能有多惨？你现在看到一段上架短短20小时秒下架的影片，背后藏着上海空洞化怎么样不忍卒睹的真相呢？美中科技战，这是第一件事情。目前外资正在绕跑当中，这是第二件事情。刚才俊相哥有说，现在失业率该要怎么办？所以我们先来看布林肯。布林肯本来二月就要去，想不到一颗气象气球一拖拖了4个月。但目前呢，根据美国媒体的一个说法，中国要改善美中之间的一个关系，期望能够带动国内外投资人信心，然后来拯救经济。那要怎么拯救下去呢？我们仔细来看内部的一个状况哦。每年的五月六月特别难熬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各位都知道五穷六绝。但目前呢，中国的三驾马车完全崩跌。三驾是哪三驾呢？消费是第一驾，出口是第二驾，投资是第三驾。结果现在呢，沙呆隆中小轰起啊！目前中国五月的经济数据远不如预期，目前各家的整个数据来看，从下跌0.6%一直到下跌1%也都有。但目前俊相哥最糟的一个状况是，多家的投资银行纷纷在下调经济成长率的一个预测，所以惨会更惨吗？我们看到了中国央行努力的放水养鱼，不断的去降息，希望能够刺激更多的钱导引进入市场去做更多的建设，可没有想到这么一导演，大家反而更不敢花钱，反而更用力的存钱，居然出现了存款特种兵，这是部队吗？这是什么单位？先来跟各位说一件事情哦，现在全世界的经济学家都在说情况不对啊，发生什么事呢？全球都在升息，这个大家都知道嘛，只有中国的人行还在降准当中。什么叫降准呢？我存款准备率不用给我那么多，我把钱通通流到外面去。但中国现在出现了一个非常奇怪的叫做存款特种兵，发生什么事呢？好多那种浙江温州相关一带的有钱人现在说，哎呀，我们整个浙江这边现在啊钱满为患啊，所以呢钱存在上海，利率相对来说比较高。俊相哥可真是大工程呢，一趟路不管是坐高铁开车过去，先走3个小时，到了那边还要排队，为的是什么呢？为的就是区区小利哦，很简单，就是我为了赚那个蝇头小，不能讲蝇头小利，因为现在大家都不好过，连这个利差都值得我长途奔波3个小时，抱着钱去那里存款。没有错，所以存款特种兵就是长途跋涉到各地利率较高的银行去做存款的。现在是出现这种人哦，有钱人都把钱放到定存去了。那现在呢，中国可是急得不得了，发生什么事呢？中国现在计划要投入1兆的人民币，这个叫特别国债哦。这个特别国债当中有很多细节，细节是什么呢？第一个，要放宽限购措施。过去呢，买第二套、买第三套有相对的措施，现在通通都取消了。然后呢，鼓励投资者购买更多的一个房地产。所以现在呢，只要你愿意买了，任何的整个利率、任何的所谓的方案，通通都给你，只要你买房就好了。救经济先救房市，钱也砸下去了，真的能够药到病除吗？导播，我们来看一段，我刚刚提到了20个小时，短短相隔立刻秒下架，是上传的就让人家看，为什么怕人家看的画面？这段影片你可以看到是网友他们实拍他所历经的上海街廓，看了吓一跳，哎，居然慢慢的怎么都没有人了，没有车了，难道上海也走向了空洞化了吗？目前呢，全中国的房地产剩余数量非常非常高，目前所有的房地产商人很简单，就是要跳楼大拍卖，全力出清。那全力出清要怎么做呢？当然要创造出所谓的利多来嘛。我们现在看杭州哦，哇，杭州现在为了要提振房市，可以说是花招百出。发生什么事呢？房州这个叫做惠天府哦，这个房地产看起来真不错，每一间大概台湾30坪左右哦。那30坪要自备款嘛？他说没关系，我们现在呢帮你准备了25万人民币的黄金，你只要签下了契约，把这个房子定下来，我们就直接把25万的黄金直接送给你。俊相哥，这一来一回一换算，大概打了82折，这个不是变相的帮你付了首付了吗？
好，刚才送往了黄金，对不对？我们来看杭州的越秀归越这个房子哦，这个房子其实也挺不错的哦。结果呢，往内去一看呢，先说里面的装潢都全部都装潢好了，这不打紧哦。现在呢，还推出了折扣，高达60万的一个人民币。他怎么折扣你？你知道吗？他说你来买房呢，我送你车位。哎，不错呢，你来买房呢，我送你装修，甚至于还说哦，你把全部这些包括的大定小定全部都做好之后，俊相哥下了整个杀手锏，包括了手机，通通都送给你。所以这一来一回呢，仔细来算，它的折扣高达60万人民币。所以呢，如果把它全部算完之后，这个也是另一类的跳楼大拍卖啊。但我们来看哦，真正放大决的是在哪边呢？是在杭州的银城青山湖畔。这个银城青山湖畔呢，它是小别墅的一个类型哦。我们仔细来看，哇，这个房子其实装潢目前的样品屋看起来非常非常棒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这个房子呢，相对的房价稍微高一点点，所以呢，他们据传他们的首付呢要在18万到20万人民币之间。这家建商他也直接放大决，他说玩多大呢？不用怕，你来我们这边，只要签订房子，我不但送你一台奥迪，我帮你签两年，包括了油费，包括了保养费，通通都包了。所以有人讲说，哎，你今天房子要卖要去化 ，location location 还是 location？ 我就说了，今天杭州这样，你说因为那个大概点不太好，那上海呢，绝对是一等一的吧。上海最好的地方更是在水岸观景第一排，这个地方应该不但是抗跌，而且抢手吧。我们现在谈一下上海的绿城黄浦湾哦，绿城的黄浦湾刚好是在属于整个上海黄浦江腰带的一个位置，往前看前方就是陆家嘴，哇，整个黄浦湾跟整个所谓的徐汇区非常棒的一个景色，而且呢，据传顶楼都是所谓的楼中楼的一个格式哦。过去这边的房子，不要说你想买了，你连想看一下你都看不到，这个根本是没有供应的哦。结果目前呢，据传这间是吴亦凡的所谓的楼王，这间楼王呢位置非常非常好。我们来看吴亦凡这个上海这个楼王哦，这个楼王。过去先跟各位说，可是一房难求。这次呢，本来是1亿6000万人民币哦，居然一口气往下砍，超过了降价，超过3000万人民币，最后成交是1亿2800万人民币。哎，我的 location 这么强，哎，帝王之王，我还要自砍3000万人民币才卖得掉。对，没有错。所以现在呢，中国的一个状况就是，很多的房子过去是你连看都看不到的，什么明星区啊，什么所谓的公教区啊，什么所谓的教育区啊，过去连买都买不到的，现在通通都买得到。但是大家看到这个骗子，哇，真的疯了。有一个男子啊，他就拍片，拍片的时候呢，他就出来说，过去这整条街啊，通通都是外国人在住的，但现在外国人走啦，整个上海的目前的房租啊，是呈现暴跌的一个格局啊。但这个片子出来没多久之后，俊相哥，猫腻来了，为什么呢？不到24小时，点击率超过1500万，点击完之后。第一个袋子下架了，好端端为什么要下架？怕人家看吗？不止怕人家看，怕真相被戳出来。然后后来我们再看哦，后来这个所谓的拍片的小哥呢，出来道歉了，他就说：“哎呀，我们这个啊，之前啊，整个袋子当中呢，有些事情跟整个真相是不太一样的。但我们目前来看哦，过去呢，整个上海人多的时候，哇，那真的是人满为患哎。可是呢，现在呢，我们去看那个人多的时候，人真是多，但后面呢，现在呢，人走掉之后，后面该要怎么走？所以我们来看这个袋子当中就很简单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哦，现在重点在哪边？我们都知道。”在整个大城市当中有所谓的领头羊，中国的大城市当中领头羊就是在香港跟上海。看过了东方明珠，来看看东方之珠啊，没有错。所以呢，目前我们来看整个香港的一个状况。香港过去呢，甲级的写字楼可以说是一栋难求。我们讲写字楼就是办公大楼，没有错。他们叫写字楼，我们叫办公大楼。香港的整个办公大楼在全世界的租金当中是仅次于纽约跟伦敦的哦。结果现在发生什么事呢？居然空置率，我看到这个数字，我进行都20多年了，都没看过这个数字，哎，15%。俊相哥，我跟你说，整个香港在最好经济最好的时候，他们的写字楼空置率不到1%，现在是15%，现在还是2019年的3倍多。所以呢，简单的来说，目前的上海跟香港，就整个经济指标来说，未来都会有空壳化的一个大危机啊。伍德克就讲白了，中国最大问题是房地产。好，那最近之前习近平不是射3支箭吗？这个箭已经不见了，好，不见了，因为失败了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哦，
中国最重要就是杭州啊、北京啊、上海啊、深圳啊，好这些二手房的交易哦。嗯、那我们谈一下北京，因为北京是天子之都哦。是。那么朝阳区大家知道，朝阳区是他们最热的这个区域，最好的地方吗？对哈、哦。是。那你知道吗？现在有一个人哦，他的房子呢，直接就降价，二话不说，我降20万卖出去，我只求一卖。事实上，整个部分的房地产价格呢，确实哦，现在都要结17万才卖得掉。而且最可怜的事情是呢，有一个在这个北京的一家非常著名的这个房地产公司哦，是啊，他就说一句话说，以前我们在5月份哦，大概可以卖60-70套房子，嗯，就你知道5月份我们只卖几套吗？几套？10套而已。所以你降价60-70套，一下陡降只剩卖10套，你降价也不见得卖出去。多惨啊、哦、卖不动。但是有一个人哦，这个我们知道北这个地坛啊，地坛是北京地坛是知名的这个房地产中心，那房价非常贵、嗯。像你看哦，通常那种70平方米的房子哦，它都要卖到700多万人民币、嗯。好，那是很贵的钱哦，其实你要乘以5哦。那有个房有一个屋主啊，他是傻傻他不知道，他原本790万的这个价钱呢，他要卖880万，当然卖不出去啊，他就想说，那我再降价，降到90万，90万你当然还降不出去啊，卖不到加价卖，对，你当然还要继续降啊，卖不出去的哈。那我们其实你知道，习近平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，就大亚湾计划嘛，哈，贵州大亚湾这包含的，就是我们说的整个香港啊，这个周围的大亚湾是中国一个很未来发展的重地哦。那在惠州。那惠州呢？大亚湾理论上房价应该很高，没错。一开始推的价格呢是1.47万每平方米，结果呢卖不出去，就降到9000块平方米，还是卖不出去，一口价7000块平方米啊！这什么概念？打47折啊！打到骨折了，还是卖不出去，还是卖不出去，有没有很惨？惨哦！那怎么办呢？你房子只要卖出去嘛，哈。所以呢，中国呢，在这个我们说的这个四川哦，那么就出现一个画面，很有趣哦。他是你，他说这个房子呢不贵哦，大概就80-90万人民币，首付呢只要4万人民币就好了。好了，那有人就揣着4万人民币去买房子嘛，对不对？买完没多久呢，他的这个账户叮咚响了，怎么了？哎，卖房子退他5万人民币啊！我是有什么误会吗？他就是鼓励你，就等于是付的头期款，付。投期款的意思就是说，付的我建商，我给你钱，拜托你来下定来买我的房子。所以你我不但你的投期款我包了，是我还给你10000的这个装修费。好，那当然有更狠的哦，更狠的是怎么样？这房子呢，其实价格呢大概就随便说一说，就790万人民币了哈、哦。是。然后呢，他只卖呢，他说，哎、欸，我跟你讲，我只卖你720万、嗯，但是估值有790万哦、嗯，所以他去银行就怎么样，就借了790万。为什么这么做呢？因为剩下50万可以装修啊，所以连投期款都不用了、啊。所以你一口价，我们现在5月马上要6月，6月在拼什么？拼上半年的房屋销售去化的成绩，最后要拉一下尾盘。对，什么怪招都出来了。是的，那现在这个事情其实闹到这个已经闹到高层的官方了，他们开始下令，绝对不能再用付的方式，就是你的投机管不能再付了。是，因为你这样子，你其他的建商怎么办？我跟你说，这消息没有公布哦，一公布完之后，我相信更多的建商哦。开始比付的多，多杀多哎、欸，对啊，这是饮鸩止渴。你说真的，我房价没有变的情况之下，我其实给你个折让，对，哦、等于是一个折让嘛。对，比如说这个房子80几万，对，我其实折让个5万-10万人民币，其实我只要房子卖出去就好了、啊。是，我不卖出去一场空啊。所以这个情况下呢，这个已经到了江西南昌都很惨了。我们要给大家来看到的江西南昌市这个地方，为什么？这个地方说来它也不是一线城市，居然是全中国空屋率最高的所在。这个南昌可以看到什么呢？我跟你说，讲到南昌可不得了，中国的第一架战机哦是在这个南昌，中国第一个防空飞弹也在南昌，中国的第一台机车也在中国南昌，中国的第一台拖拉机就拖车也在中国南昌，工业制造的重心，工业重镇，因为它靠着长江水嘛，那很多的这个工厂就是在那边生产，相对低的成本卖出去，所以江西南昌其实是一个很厉害的一个城市。那因为很厉害嘛，所以这个城市呢就决定要把这个城东西南北扩，中心扩，那土地面积一下扩了一倍。结果扩了一倍之后呢，你知道结果怎么样？发生什么事了？长江第一排多美，你看到没有？这就是江西南昌，美不美？美，哦、真的是一排第一排的房子。是、欸，你不要看这个房子，这房子还真的有点做工、欸，哎、嗯，还有你看的外观，是，真的非常的欧式。我这样讲，如果你去过上海的话，我跟你说，这个造型不输给上海的这个十里洋场。对对对、啊，对不起啊，你看到房子哦，20%没人住了。你刚刚说很美的那个水岸景观，第一排20%没有空屋，因为人口只增加25%，你房子干，哎，这烂尾楼，这都烂尾楼。
他们除了空屋多之外，房子盖不下去，一堆烂尾楼。但是我问你，这个地方你刚才已经把它说成了它是一个工业的制造的重心，有多少非常领跑全中国的工业在这个地方做出来的？你要怎么走到了今天？你要问一下林毅夫啊，林毅夫是有6%的经济增长怎么来的？所以中国经济出问题了嘛，制造业做不出来了嘛，所以当然就没有人要移到江西南昌啦。那你刚刚说，你只要看指标，看两个东西，一个看铁矿砂，我们刚刚看过的大连，一个铜啊，一个是铜，江西又是铜的，是。江西江铜是中国最大的铜生产公司，那铜价跌也表示中国经济不好。哎，铜是我们在经济指标里面的落后指标的领先指标。当铜价上涨或者铜的需求大幅增加的时候，因为我们现在家里每个东西都要铜嘛，不是只有建筑啊，所有的车子里面要铜啊，什么机器也要铜啊，所以铜价跌表示中国经济出了严重的问题，而铜最近是大跌。所以回来这件事，林毅夫大概说的话是说，中国真的只有空气啦，就是。打空炮，要不然以目前来看呢，中国的经济状况是多杀多。最强的分析师对中国经济狠泼一盆冷水，他说：“你别说什么 GDP 成长率保五保六，今年能保二你就偷笑了，这不是让习近平面子很挂不住吗？”我们来看习近平去了哪里。他来到上任之后，在他任内最重要的施政之一雄安新区视察，第三个任期一上任就来盯场，你看到没有？但是。鬼城烂尾加上杂草丛生，雄安新区很不给力啊。但习近平真正该担心的是，过去中国经济的加速器现在恐怕变成了未爆弹。我们从两个地方要来看进去，深圳、昆山，多好的地方，现在多紧张啊。好，我们现在提这件事情啊，这个人叫做洪浩。洪浩台湾人不熟，但是呢，在习近平的心目中，这个人真是神师啊！怎么说一句话呢？在中国人心目中，他神师。为什么？在2022年的时候，他还在交银国际担任分析师、董事、总经理的时候，他曾经做了一个预测啊，说这个中国股市一定会跌破3000点啊！就没想到到5月份的时候呢，股市果不其然就跌破3000点。他现在已经转任到香港另一家避险基金公司，叫思睿集团哦，来担任这个首席的经济学家。他又做预估了，他直接说一句话。中国注定在未来这10年经济只有低速成长的命运。哇，你讲那么白，你真的会在香港消失掉？但事实上不止如此，我们知道号称最了解中国，也称之为在这个欧美人士当作是中国的国师，不是中国人把他当国师，是了解中国第一把手的这个人呢，是美国哈佛大学甘乃迪学院的东亚所的所长，叫做塞奇。塞奇呢也直接呼应了，他说呢，中国的经济扩张呢，或者中国政治版的扩张，必须要靠它的经济的规模。但是呢，它的经济规模很抱歉，在未来这几年当中，可能只有2-3个百分点而已。他们双双揭露一件事情：你现在看到的中国经济说有多好多好，基本上都是假的。中国真正可能数据只有2-3个百分点的经济增长。大家应该很好奇哦，习近平看到这样的经济预估，不知道会不会坐不住？习近平来到了他任内最重要的一个施政之一，就在雄安新区。第三个任期一上任，马上来盯场，就来看看雄安新区回报给习近平怎么样残酷的真相。好，当然我们知道所有事情都规划好了，你知道他特别先去。因为我们知道当时他把三个县包括荣县在内，三个县的人民全部转移到另外一个地方，他先去看那6000个人，因为有传言这6000的住民呢其实生活并不好，但是呢还是很欢呼啊，欢迎你，欢迎你。好，那完了之后呢，他立刻呢去雄安呢召开了一个大型会议哦。那这会议呢就指着这个雄安呢非常的成功啊，好，这个建设非常的大。那我们知道为了这个事情的铺陈呢，事实上早先的时候呢就已经谈到一件事情啊，为了让这个雄安感觉很特别啊，他们盖了1500栋的大楼哦，都是超高大楼，然后在晚上的某一天呢把灯全部打开，就后来发现到这件事里面没家具。好，那你看这个画面更精彩了，他直接大白天哦，让你拍整个马路盖得有多漂亮，但你注意看有什么车吗？几乎没有车，哎，这是一个多么糟糕的一个城市，竟然一部车都没有，也就是说周围全都是人家说的大型漂亮的烂尾楼吗？好，当然
这个对习近平来说，这个是不能接受的，因为雄安在他任命当中认知当中是一个崭新的城市，要分移北京的一辆力量到这个雄安。可是雄安问你一个问题哦，他早期是这样，他早期是做气球的，那我们知道做气球很多污染。所以呢，它的水其实是不干净的，这第一点。第二点，你要搞这么大的城市，你要水源嘛？我们知道北京旁边有河流啊，这个城市旁边是没有河流的。以前住这6000人的时候，6000多宅的时候，6000多户的时候，其实基本上就没什么水了。那你现在要挤出这么多人，你水怎么来？但对不起啊，这是面子问题。所以呢，这一次他特别就指出哦，他要再砸2000亿人民币啊，而且他说一句话，这是一个从零到有的城市奇迹，是现代城市当中最伟大的建筑啊！好了，那当然问题来了，你知道为了这个雄安特区哦，真的是中国就是人民的土地都不是土地啦。你知道只光盖这个雄安的高铁站哦，一天大概就一班经过哈，它的面积是北有去逛过北京高铁，那已经是很大了，它是北京高铁的站的6.6倍啊！全中国站体最大的高铁车站，但是你出去的时候都荒烟漫雨。都是杂草，这是多么不真实的现场啊！所以换个角度来说，对于雄安来说，基本上就像鬼城一样哦。那我们刚才看这灯在这个地方哦，就是那个大楼里面灯全部打开，里面连家具都没有。可是我跟你说，像中国想以高铁作为振兴经济的一个方式哦，是中国一贯的做法。早先的中国在第10个5年计划的时候呢，他们要发展钢铁厂。所以每个城市呢，你要发展的时候就摆个钢铁厂，好，那再到了这个第12个5年计划的时候呢，要搞半导体，所以每个城市都搞半导体，他们都这样搞的。结果他们发现到高铁可以变成是经济中心哦，这个地方呢是在哪里？在云南的扬州高铁站哦，你看那个站体也是盖得非常的雄伟哦，2016年完工了哈，现在哇也7年8年了呀，哎，对不起哦，到现在还没启用。就盖好玩的啦，分明就是烂尾。因为它离两边另外两边站太近了，你基本上你这个站是没有存在的。好，那我们说南京算是很重要的城市吧？哎，紫金山呢、欸，这可是重中之重啊！哎，你看到这个站也够漂亮的吧？也是非常美丽的站哦、喔。对不起哦、喔，这个站呢，基本上到目前为止是看到高铁呼噜呼噜过去，但是一站都没有停哦，称之为中国两大落魄车站之一，在南京就两个。所以换个角度来说，中国这种无限制的投资呢，注定中国经济会出问题，而其中的问题就是房地产。这几天大家都在问房地产最热门的两个城市，一个是昆山，一个深圳，怎么了吗？几十年来就是带动中国经济发展的加速器，为什么狂讨论这两个地方，怕这两个地方炸了？好，据了解，深圳现在人口已经出现负增长，这是在过去深圳发展历史上没有发生过的事情、哦、到底发生什么事情、哦、中国在今年已经算出来、哦、整个房地产呢，事实上在二线城市呢，跌价已经、就是交易量跌了30%，那么在这个价格也跌了30%，交易量也大幅的下跌。那么在二线城市呢，大概跌了差不多，价格差不多跌了15%，在深圳、昆山这第一个地方跌了5%。好，讲这是什么意思？我们先说一下。中国整个房地产的市值大概有400兆人民币，这是一个非常可怕的数字。那请问一下，如果跌掉5%是多少？就是20兆人民币蒸发。那我刚才讲的是以低线5% 来计算的，如果你把它综合来算的话，这400兆估计应该蒸发的金额是超过40兆人民币。40兆人民币是什么意思？我们知道最近中国人不敢花钱，所以超额储蓄，好不容易转了这个储蓄呢，这个增加了大概差不多10兆元。意思说，在今年只光第一季所蒸发的市值，比中国去年整年增加的存款还要多上4倍。你说这数字可不可怕？非常可怕。好，那怎么办呢？建商也要求生存啊，房地产还是要卖啊。所以这是在一个地方叫做东海国际公寓哦。那东海国际公寓呢，它原价是它是一个将近140平的一个房子哦，已经算是台湾平了。漂亮哎、欸，非常漂亮。对，高档建设。好，原本的价格呢是8200块人民币哦，8200万人民币，那折合台币呢大概也要2.6亿元哈、哦。那这一次呢一口气撑不下去了，因为这是新案子，建商很豪迈。我直接在五一长假卖房子的时候，我直接减4500万台币，等于折合人民币1012万。理论上，这个折款应该够大了，基本上打了差不多9折左右。对不起哦，销量还是没达到预期。
人家说一句话说啊，那你那这个昆山这个事情更可笑，因为昆山呢现在基本上台商都离开了嘛哈，所以当地也找不到什么工作，那怎么办呢？他这个房子是一般的商品房，就是差不多28坪啦，台币台湾的28坪，所以房子也不是很大，一般人民来住的。那他就决定一句话说，那五一长假我们赶快把它卖一卖嘛，所以他就决定降25%。结果这一降，哎，反应还不错哦，哦，这个是不得了，就去买了。结果呢，这个昆山市政府一听到这事情，马上热令给我停工，所有的交易给我停止。为什么这样？你这一降25%，那其他房子都不用卖了。他就是要赶在别的房子卖不掉的时候赶快清掉嘛，谁先跑谁先赢嘛。哎，昆山市政府就跟他说，你不准这个给我降价。为什么这件事有人怀疑啊？昆山旁边的这个房地产是不是政府这个主导的房地产？如果它一降，那这个政府就没税收了。但我问了一个问题，如果民众没有钱过活，他怎么买得起房子呢？全中国房子居然盖了6亿栋，哎，全国人口只有14亿哦，你盖了6亿栋，有这么多人住吗？什么概念？我们今天给你看到空房多到让人发毛。一个统计居然说他们的空房的空间可以装下整个德国人口，这什么概念？这是中国认证的打房大失败最有力的证据。建商倒了，鬼城一堆，房价还是高到买不起啊。中国20年来急剧的一个发展，满街都在盖房，到底盖了几栋？这个数字从来都是个谜。最近中共首次公布了最新的一个调查数据，调查出来之后吓死人了。为什么呢？总共几栋呢？6亿栋。各位，6亿栋，我去中国大陆看的，动辄都是30-40楼、20-30楼，哎，我们不用讲多，一栋10楼就好了。各位，一栋10楼，6亿栋是多少？是60亿间的房子，哎，怎么卖？怎么住啊？所以最近呢，欧洲的媒体才说，目前中国的一个空房可以把德国8300万人通通都给他给放进去。好，盖了这么多的房子，现在到底后面该要怎么处理呢？最近有一家房市的研究机构，他就做出了一个数字哦，他就说目前在全中国有28个中大的一个城市哦，目前平均的一个住房的空置率大概是12%，结果出来之后呢，瞬间秒下架，而且还道歉。俊相哥，我为什么要为这件事情道歉？为什么？因为第一个，如果是12%的话，你说的是真话还是假话？就我目前来看，不止这个数字，但重点是在于它这个数字出来之后，谁还买房啊？根本就没有人买房了。大家一看这数字，天哪！全国这么多的房地产要消化，我后面要怎么消化呀？所以绝对不准你说出这赤裸裸的真相跟实话，这是中国官方最不愿意面对。像是伏地魔一般，提都不能提耶。没有错，提都不能提哦。但现在呢，大家回头一看，哎呀，全中国现在最糟糕的，居然单单是整个所谓的空屋，据传超过10万以上的，这个叫哪边呢？北京的雄安新区。雄安新区呢，过去的一个住宅政策是只租不售，为什么呢？那个地方多棒啊，对不对？那个地方距离北京才100公里而已，未来就是所谓的新市镇之所在。但现在呢，都可以。你随便你要来买，你要来租，通通都好。但最近呢，有人啊就去在那边开车，边开车就说，雄安新区正常来说应该是很棒很豪华才对啊。俊相哥好笑了，他那个镜头回头一看，他开车哦，开了整整4分钟，连一半个人啊，整个区都空空的。目前整个雄安新区宛如是整个鬼城一般啊，这个后面该要怎么办呢？所以你现在讲到了，为什么不准你说出实话？空房率你知道你也不能说，因为全中国最大的空房的聚落就是习近平念兹在兹的雄安新区啊。而且还不只是雄安新区哦，因为过了整个北京之后，一下子就到整个河南来了。我们这时候镜头再来看到整个河南的一个郑州，郑州发现的那种极荒诞的一个现象。他那个社区呢，真是漂亮。然后呢，整个楼房整个是林立的哦。重点是在于当地还有星巴克，也有肯德基，也有超级市场哦。大家说，那这个生活机能都这么棒，有人吗？请我们来看这个镜头，这个镜头吓死人了，满街都是房，满街都是店，招牌通通上去了，可是就是没人啊，宛如整个鬼城一般啊。当地人就说。对呀、啊，他有招牌啊，那有没有生活机能呢？没有生活机能。这个画面太不真实了。一个空房子没人住，人家就形容这是鬼屋；那一个社区没人住叫鬼城，
这个超级鬼城没有人住进来，星巴克居然已经挂招牌了，所有的招牌通通都挂上了，但是就是没有人也没有商店来开哦，所以我们就可以发现到哦，当地就是很多人在做一个假的一个现象，这个地方多热闹啊，你要买什么都有什么，但各位，鬼城就是鬼城，没人就是没人，买不起就是买不起。好，那所有的民众都买不起房子了，现在问题的整个牵连就往上去牵连了哦，一般人买房子就需要所谓的贷款嘛，现在中国的银行不准你还房屋的贷款，这个我们在上周已经谈论过了，对不对？现在呢，居然无所不用其极，什么花招百出啊！之前有谈论到所谓的百岁贷，有所谓的接力贷，俊相哥，现在居然出现了超诡异的这个叫做连心贷，这又是什么新名词？连心贷是什么呢？连心贷就是说你未婚的男女朋友作为所谓的共同的一个还款人，这不砸了锅吗？先跟各位说齁，中国单单有结婚的，目前全中国离婚率是 47%， 这个叫什么呢？未婚男女朋友欸，那未来如果说两边一言不合，或者是生活之间不和谐，双方后面这个房子谁归谁，后面贷款怎么办啊？所以我问你，一般买卖房子当然你都要连带担保，要有一个保人，那个保人是不是二等亲三等亲，要是你的家人，对不对？他来保你，结果现在是都还没变家人，男女朋友谈感情就可以帮你连带啊？这个就整个民法来说的话，我是完全搞不懂啊。但他们现在也推，那代表什么呢？代表真的是找客人找到快疯了齁。那最近对于整个北京官方来说的话，各位还记得那种所谓的2000亿人民币的一定有的房子吗？北京之前呢，为了很多预售屋烂尾的一个问题呢，推出了2000亿人民币的保交房。那目前的一个保交房呢，已经在很多的地方开始做试点了，包括了山东、安徽、四川、河南四个省份。现在他就跟你说哦，你不用怕啦，我们这个不是预售屋，没有烂尾的问题，房子通通都盖好了，未来就是要所谓的现房销售来做试点。但问题在于，你现房销售，就算它不烂尾，民众没钱就是没钱啊。米官给我们看到哦，今天中国公布了这个6亿栋的房子，哎，你刚刚算过60亿户，哎，你哪来这么多人口去住进这个房子？于是。房子的结果，打房的结果就是兵败如山倒的建商，是房价一样贵，我一样买不起，那你就不是等于承认我打房大失败吗？那场打房大失败现在呢，只能够出最后的一招了。最后的一招是什么呢？叫降价。那降价呢，现在呢就出现着所谓的两极的一个市场哦。我们先来看哦，这个其实我看这个社区还不错哦，这个在中国福建厦门哦。这个中国福建厦门呢，就在去年的时候呢，还挺贵的哦，一间还卖到1820万人民币哦。想不到就在今年呢，直接割肉，割多少呢？一割割接近一成，割肉了174万的一个人民币哦，以1626万的一个总价成交。但我们不得不说哦，厦门现在的经济还是非常非常好的哦。所以呢，目前来看的话，很多的整个包括了贵啊，包括了贵妇，包括了明星，他们怎么做呢？我们现在来看上海。上海现在的豪宅可真的都是大跳水了齁，大家都知道香港有个明星叫刘嘉玲，刘嘉玲有一栋豪宅就在华山夏都苑哦，之前的开价还挺恐怖的哦，各位我还记得3、4年前的时候，那时候开价的时候开9000万，那开9000万呢，因为3年的一个疫情嘛，沿路就下来，最近的豪宅大跳水，跳水到什么地步呢？华山夏都苑到去年9月的时候，已经从9000降到剩6000万人民币了。6000万人民币还是很恐怖哎，各位，一间接近台币2.6亿哦。结果现在呢，直接开价，一口价3599万。哇，你现在旁边的这个画面，你可以看到，就这个豪宅，也就是说，这样规格的豪宅，几乎是砍到对折的情况。重点是还能谈，俊相哥不是只有砍到对折而已，重点是后面的价格还能谈。现在是所有的富豪、所有的名流，通通都要砍房子啊！邀请您。一起加入五七报新闻会员，跟俊相一起挖真相。